萬宜水庫西壩亭起步，遠望創興水上活動中心，下走馬路再接灰路。這灰路是一條橫山路，途中遠望深篤船隻扣押中心，路經深篤南坑，沒很多水。深篤南有坑就比較多水，可以為這酷熱天氣下解暑。轉走落燈塔的灰路，183號燈塔，離開燈塔，往淡水灣方向走。珊瑚化石很美，跟企人石打卡。這段可以岸上捆排企，續向淡水灣方向走，望到淡水灣了，很吸引的淡水坑。淡水坑是一條流出海的山澗。10到好玩的玩具。淡水坑源起大蛇頂西南坡，流入大蛇灣。此坑有2源，我們先上溯左源。左源以坑客為主，今日算大水，令澗圖變得精彩。潭瀑相接，短而精彩。不斷爬升，難度不太高。走一段平緩林蔭，又見深潭短步。約80米後變得頗密，約120米爆林離間，頗吃力地接上又遠。淡水有坑的上緣有很多燈芯草，有深潭正好解暑氣。間藏寬廣的淡水有坑，瀑流不絕，可惜水量不算大。這裡有座人工石塔，淡水有坑會有點落差，但難度不高。航拍淡水有坑，下走到海邊再回望，往大蛇灣方向走。大蛇灣有很多遊艇在停泊，這裡水好清。大蛇灣度假村位於大蛇灣村，由2006年營運1年便荒廢至今。不過有傳聞說會即將拆卸，但至今還未有官方確認。當天我們還見到有個伯伯在清理雜草。度假村有不少塗鴉，掉了頭的長頸鹿，這個保存得最好。離開度假村接上灰路，途經北丫碼頭，由途中遠望糧船灣碼頭，經涼亭上啡路到萬宜路，搭上無盡的樓梯，到達萬宜路傘。